亲爱的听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 Ebenezer FM， 欢迎你们收听。弟兄姊妹平安，这一周我们将继续丰盛生命。圣经约伯记五章八节，至于我，我必仰望神，把我的事情托付他。约伯记被划为旧约中诗歌智慧书之一，它称为智慧书是因为它探索了关及全人类的重大问题，称为诗歌书是因为全书基本上是以诗歌形式而著成。然而这诗歌取材于历史上一个真实的人物和他的真实事迹。全书的背景地是乌斯地，它后来成为死海东南北阿拉伯的以东国的领土，因此约伯记具有阿拉伯而不是希伯来的历史背景。其中涉及了两个重要的时期，一个是约伯自己所处以及书中事件发生的时期，另一个是启示成书的时期。许多事实表明约伯本人生活在亚伯拉罕时代或更早。书中记述了大量的重要事件，例如书中的事件发生之后，约伯又活了140年，也就是说他的寿命将近200岁。他的财富是以他拥有的牲畜数量来衡量的，他做全家的祭司，如同亚伯拉罕、以撒和雅各一样。以族长为首的家族是基本社会单位，同样如亚伯拉罕的年代，示巴人和加勒底人的侵略掳夺也符合亚伯拉罕时代的特征。一个常见的对神的称谓全能者被频繁使用，达到31次，其中对以色列历史或摩西律法没有任何提及，这都表明事件发生在摩西时代以前。关于成书的年代说法较多，在约伯记中探索了一个久远古老的问题，那就是如果神是公义慈爱的，为什么他会任凭一个像约伯这样全然正直的人受大苦呢？在寻求解答的过程中，作者揭示了一系列的真理，例如撒旦作为神的敌人准或用苦难来试验一个公义正直人的信心是否诚实无伪，然而神的恩典胜过了苦难，神行事大有智慧，远非人所能测透，因为我们不能以全能神那博大深远的目光去认识他，所以我们需要以他的恩慈显明他自己。真实的信心不是建立在神的祝福、个人的环境或理性的答案之上，而是根植于神亲自启示。神有时允许撒旦用苦难试炼艺人，以使他们的信心和生命更加纯全，就如同金子被火炼而更纯净一样的。尽管神的试验有时显得又黑又冷又残酷，但幕后必定显明他满心怜悯，大有悲慈。约伯记可以被划分为五个部分，分别是序言，约伯与他三个友人之间的对话，约伯及他三友人年轻时以利户的四篇独白，神亲自显现说的话，以及尾声。其中的内容不做详细的赘述，在最后神亲自与约伯说话，显明他身为创造主的智慧和全能时，约伯和其他人全都静默无言。约伯谦卑懊悔，认识到自己的无知和卑微。尽管神没有以哲理来解释约伯和受苦，但是读者不难从序言中领悟到重点所在。整本约伯记的主题是义人为何受苦，首先讲述了极难，也就是约伯受苦的经历，然后是约伯与他三个友人的对话，在其中寻求了理性的解答，内容涉及神的义、恶人的命运、约伯的罪恶。之后又提及以利户的议论，也就是见识之史，其中有四篇议论，分别讲述了神借患难指教人、神的公义和约伯的自以为是、正直并非无义、神的威严伟大和约伯的无知。再接着是耶和华回答约伯，也就是直接启示，神论及约伯的无知，导致约伯降卑，神质问约伯为何非以他对世界的公义掌管，约伯承认自己不认识神的道。最终的尾声是苦尽甘来，约伯为其三友祷告，并且加倍蒙福。
约伯记主要有以下特点。北阿拉伯人约伯是一位公义而又敬畏神的非以色列人，也许活在立约而生的以色列家之先。约伯记是论及苦难之谜最深奥的著作，它是一部戏剧性的诗歌，其中既有牵动肺腑的悲怆，又有激动人心充满睿智的对话，它也是受试圣徒一个巨大的动力。当撒旦企图摧毁圣徒信心时，神必试验并加深这信心。约伯向神坚定赤诚的信心，终使神的旨意胜过了撒旦的计谋。其中对神、人、创造、撒旦、罪、义、受苦、公义、悔改及信心等重大问题的属灵启示都有着不可估价的贡献。大部分的篇幅记录了约伯的朋友从神学理论上对他受苦的错误评估，这也许反复多次提到他们的错误观念，是因为它反映了神子民所共有但需要纠正的思想。旧约中共19次提及撒旦之名，其中14次就出现在约伯记中。异人的控告者撒旦在约伯记中比其他任何旧约书卷中都更加具体的被揭露出来。整本约伯记清楚地证实了一条属灵原则，那就是信徒不是因知识，而是因神的启示得以改变。关于在新约圣经中的应验，约伯所称的救赎主，他所盼望的中保，以及他心灵最深处的那些答案，他一切的需要都在耶稣基督里得满足得应验。此外，身为神所立的救赎者、中保、智慧、医治者、光和生命，基督却完全与人同等，忍受了各样的苦难。关于基督要来的属灵预言，在约伯记19章25-27节中清楚地表达出来。新约圣经中也有两处明显提到了约伯，第一处是在哥林多前书中引用作为隐喻，第二处在雅各书中作为举例提到约伯在患难中恒心忍耐及主向他大显恩慈的结局。约伯记生动地证明了新约圣经中的一条真理，信徒遭逼迫或经受其他火炼般的苦难时，应当信心坚固，并不断把自己交托给那按公义审判的主，正如耶稣自己受苦时所行的那样。随着时间的推移，今天的丰盛生命又将告结。在约伯记中，我想与你分享的是苦难的智慧。愿我们都能像约伯一样，做容神一人的信徒。要成为他的好管家，首先要接受他的管教。最后，让我们用神的话语来结束今天的分享。圣经约伯记5:17节，神所惩治的人是有福的，所以你不可轻看全能神的管教。愿我们都能够在他面前安静，享受从他而来的福分。或许是通过管教的形式，但我们也应当低头，心甘情愿地接受他的塑造，成为他所喜悦的器皿，做他所喜悦的事工。再一次感谢你的聆听，下一周我们继续。